天要去哪里啊？要去 U 湖优虎乐园。对啊，去优虎乐园哦。哇，是等一下，哇，小朋友可以说，哇，先挑款式。对，它都有110到130公分。优虎乐园是一间日式复古乐园，以日本汤屋为概念所打造的亲子天堂。既然是汤屋，穿着日式浴袍玩耍就是一个很棒的体验啦。赶快着装完成，我们要出发喽！那个大马在那里，哇，你敢骑吗？还是要？真的，哦，这可以按是不是？在呢，好多个钮哎。你会弹古筝哦？你要控制啊。再一次，哇！为什么会变这样？预备，1、2、3。那我要溜哪里？我坐上你身上，然后你跟我一起这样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超级溜滑梯，预备 ，Yes， Go！ 哇！你很浮夸哎，让人飞出去的。这个水温可以吗？被埋起来了。哎，小宝不见了，妈妈小宝不见了耶！哇！海浪好大啊！喷水了！哎！哇，你的拉面好多种哦！小宝，你要不要穿？老板的衣服哎，拉面老板的衣服，职人，哇，好帅哦！拉面老板，啊，拉面是这个对啊，开始煮哦，那给我一个豚骨拉面好不好？我开始煮了。有人可以帮我吗？你要做什么？哦，我知道你要打蛋，是不是？这边蛋就打出来了。哇，蛋，有没有？小鸡蛋。没有，我觉得他的方法很好。然后呢，我没有看哦，掉一颗下来哦，然后要怎么办？要转一下，是不是？要搬一下，它就会转圈圈哦。它好像扭蛋机哦。又掉一颗吗？再按一下，有掉吗？好住吗？哦，没有掉下来。可以转呢。哎呀，蛮好玩的哎，蛮好玩的哎。哦，卡住了哦。对。那你不是说搬哎？好好玩哦！那你跟姨姨打勾勾，跟姨跟弟。
们是刚刚才开。有很多啊。优虎乐园是我见过最干净的亲子乐园，玩乐设施应有尽有，工作人员也很贴心和温柔，大加分呐！地板很柔软，幼小的孩子也可以玩得很尽兴，就连孩子最喜欢的扮家家酒设备都有好几种可以选，连大人都能玩得很开心，小宝都玩到不想走了。里面还有很多很棒的设施没介绍到，就等之后再访再分享给大家咯。谢谢大家的收看咯，拜拜。耶！拍拖，请给我，我一直想这么爱你。